從前有一隻名叫小灰的小老鼠，住在村子邊的樹林裏。小灰勇敢但愛胡思亂想。一天，好友小松鼠阿松邀他參加月光派對，說要在老橡樹下喝果汁唱歌。派對熱鬧非凡，小鳥唱歌，螢火蟲點燈。阿松遞給小灰一個銀杯子，裝滿甜甜的果汁。小灰正要喝，月光一照，杯裏映出一個彎曲的影子，扭來扭去像條蛇。小灰嚇得大叫，杯子裏有蛇，杯子差點摔地上。阿松跑來一看，哈哈大笑，小灰，這不是蛇，是樹枝的影子。他轉轉杯子，影子隨樹枝動，果然不是蛇。小灰紅着臉，喝了口果汁，甜甜的，心裏踏實了。從此，小灰學會了，別自己嚇自己，要看清真相。這就是杯弓蛇影的故事。